24回，内容讲述邱长春的修行与觉悟过程。他在听到采药人的劝导后，意识到自己长期以来对生死的执着，开始放下求死的念头，重新投入修行。经过数年的辛苦修行，他在一条溪河中遇到军装人士，并意外地舍己从人，试图救回掉落的人头。在此过程中，他受到天地水三观的感召，获得了道身，并得知自己即将成就道果。回到现实后，他再次见到相士赛马伊，发现自己的命运已经改变，从而进一步确认了他修行的成果。整体上，故事强调了修行的艰辛与心境的转变，以及舍己为人的重要性。现在，我们就仔细聆听七真史传的故事内容。元宵灯后更无灯，万古长明只此心。朗照中天总不灭，光明浩浩道于今。话说邱长春闻听采药人之言，犹如睡梦中被人一棒打醒，才知往事如孩子见识一般，非大人之所为也。急欲脱锁，却不知钥匙在何处，心甚作急。采药人口：钥匙是我识得。急于袖内取出，将锁打开。邱长春曰：我是已死之人，蒙足下片言开导，绝处逢生，死而复活，莫大之恩也。采药人曰：我又未曾与你赢钱，给你饮食，不过几句言语劝解于你，信也由你，不信也由你。你若能信，便可以不死；你若不信，总不能生也。生死二字由你自造，与我何涉？有何恩之可言？说罢，飘然而去，霎时不见。邱长春从此以后，把这求死的念头如一天云雾散得干干净净，依然青天白日，晴空万里，毫无障碍。若不是太白星君一篇正理，拔去他的魔根，纵有100万天兵，1000个韦陀，把降魔杵打断，也打不退他这魔杖，拔不了这魔根。所以大凡修行人，魔杖一来，便要循着他的根脚，看是从何而起，即于起处轻轻拈去，毫不费力。若魔在这里着根，你往那里寻苗，一辈子也寻不出来。就把天下的好话对他说尽，说不着他的心病，他也不能服你。邱长春自采药人指破迷途之后，重立玄功，在下苦行。一日来在一个地方，见山川毓秀，有一道溪河横于路旁。正值夏日，溪河水涨，其河平坦，造不成桥，架不了船，只好涉水而过。近处乡人熟知水性，过来过去，原不在意。远方过客未免临流叹息，不敢轻于渡水。邱长春便起了一个念头，要做些苦工，行一行方便。有不能涉水者，便把他背过河去。也有大方的人给他几文钱，买饮食吃，略可度日。又有些人分文不取，也背他过去。水消乏的时节，便去化斋，早化7家，晚化8家，化得齐来，或遇有饥寒之人，便给予他吃，自己却饿一顿。若遇与隔学祖，近日不吃。前前后后数年之间，饿得有100余回。故如今有云：大饿72回，小饿无数之言。邱长春在此做苦工，夜宿冷庙，见匾额上有盘溪众信弟子进献之句，方知此河为盘溪也。忽忆重阳先生十番溪边之言，苦根当尽于此也，乃大发恒心，参悟道妙，闲暇之余打坐用功。如此6年屡遭困苦，何可胜言？但到水穷山尽之时，忽又感动好善之人来，与他结个善缘，使他也可略免饥寒。苍天不负修行人，只恐修行心不真。若是真心苦悟道，何愁衣食不终身？邱长春行了6年苦功，应该圆满之时，忽然溪水大涨，来了3人，军装打扮，各带铜刀，手提人头，自言斩获大盗，上省报销，不识水性，要他背过河去。长春本是来下苦功，焉有不背之理？于是挨1挨2背过河去。背到第3位军爷，那人胆小不过，战战兢兢，说道：
我生平未水，汝要小心。长春说：无妨，不必害怕，便来背他。背到河中间水井之处，忽一浪打来，邱长春立脚未稳，被浪一推，身子闪了一闪。那军爷在背上叫了一声不好，即用手抓着他衣服，一转手便将人头坠落水中。那军爷只叫：怎了？怎了？长春用目一望，见那颗人头随波逐浪而去。长春也自作忙，将他背拢了岸，要去寻那颗人头。及至回头一望，波浪滚滚，洪水滔滔，哪里去寻这颗首级？何处去捞那颗人头？再看那军爷时，捶胸顿足，喊天叫地，慌得长春心忙意乱，一时也无主见。即对军爷说：你拿刀来，把我这颗首级割下，以偿你那个人头何如？军爷曰：人头是我失手坠落，与你无干。长春曰：我是孤身一人，死有余辜，你乃数口之家，赖此生活，凶我一人，活你全家，未为不可。军爷说：你倒也是方好心，只是我不忍杀你。常言钢刀虽快，不斩无罪之人。你若要周全我的大事，只可自裁。说罢，将刀递与长春。邱长春接刀在手，正要自刎，忽生半空中有人叫回：邱长春，还我护来！长春往上一看，只见三位军爷站在五色祥云之内，说：吾等三人乃天地水三官也，因见你道心坚固，苦行圆满，特来化度于汝。汝果然舍己从人，积功累行，今将汝凡身化作道身，幻体更为仙体。6年悟道已就，7载成真将心，汝可精进勿误。长春忽然心头朗悟，灵机显著，再看手中拿着一片朝户，并不是什么钢刀。又见三官之中一人空手，如是他的朝户，少不得上去交还。是将身子往上一纵，已入云端，将户呈上。三官大帝高驾彩云，冉冉而去。邱长春正欲纵下云头，忽又想起麻衣将士，断我该饿死。我今道果已成，谅不能再受饿，何不借此云头往河东一走，再试他一试，看他眼力如何。主意已定，即将云头拨转，顷刻千里，到了赛麻衣庄前，坠下云端，走进庄来，见一个20余岁的人，就是那年拿饭出来的小厮，即对他说：我是来求老先生相面的。那人说：家尊久未出外，既要相面，可随我到厅上。说罢，即引长春入内。那赛麻衣正坐在厅上，见长生进来，忙起身接入，待以宾客之礼，坐下喝茶。长春见赛麻衣须发皆白，老迈隆中，便曰：数年不见，先生数儿鬓发颇然。麻衣曰：老朽不知在何处会过道长，一时忘怀。邱长春曰：先生不记腾蛇锁口，该饿死之人吗？麻衣闻言，即将他相了一相，拍手大笑曰：妙哉妙哉！道长不知在何处做下大功德事，竟将昔年之相改变了。邱长春曰：先生常言相定终身，永无更改之理，今日来何又说改变之语？麻衣相士曰：老朽只知相面，不知相心。今道长相随心变，非老朽所知也。昔者双纹入口，是名腾蛇锁口，因主饿死。如今这2条纹路双分出来，绕于澄江之位。这澄江上又生了一个小小红痣，配成格局，名曰2龙戏珠，贵不可言，因宜受帝王供养，福德不可量也。岂于老所能知哉？长春闻言，也服他相法通神，即告辞起身，回婆媳庙内打坐，只因动了一点计较之心，要去取笑赛麻衣，惹出一番魔障来。正在打坐之时，恍惚之间若亡若存，好像身在万山之中。忽起一阵狂风，现出一只黄斑猛虎，张牙舞爪向他扑来。他却把这死字看得淡，全不在意。又到遥遥冥冥之际，见一个道童士来说：我师父马丹阳到了，
师叔还不起来相见？果见丹阳从下士来。长春想，道不恋情，来也由他，去也由他。忽又见许多人来说，难为你被我们过河，今当收获之时，与你凑的有10多麦，仅够1年吃用，另外又帮你2串钱缝件衣服穿。说罢，将麦背到他跟前，堆积许高，又将2串铜钱拿来身边，要他亲手来接。他更不在意。昏迷之间，又见一美貌女子，年可17、18，自言被后母毒打，私自逃奔，欲到母舅家去，奈何身孤难走，老师傅何不送我一网，感恩非浅。说罢，娇娇滴滴，欲哭欲诉。长春总不理会，与他一个无人无我，不识不知。转眼之间，二嫂带着几个小孩是来告诉曰：你二哥已死，大伯将家园独吞，使你这直男直女，衣不终身，食不终日。我是女流之辈，如何能抚养他们？你可看在二哥面上，念其骨肉之情，如何安顿我们母子？说罢，那几个小孩子便来拉拉扯扯，哭哭啼啼，三叔长三叔短，不住喊叫，要吃要喝，胡乱挖抓。长春静极至中，智慧偶生，若无一物。猛听得半空中响亮一声，南天门大大打开，见二童子控一白鹤到面前说：奉御敕，请真人跨鹤飞升。且听下回分解。莫教三凡生幻境，洋房6贼乱心田。